11月2号，中国第35次南极考察队队员将会搭乘雪龙号向南极进发。这次雪龙号前往南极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，就是在南极冰盖太空建设中国第一个永久机场。图片接自雪龙在线，雪龙号上搭乘的是科陶大部队主力军，而在这之前，作为先遣队的雪鹰601飞机提前到达南极中山站。雪鹰601是中国首架极地固定翼飞机，这次已经是雪鹰601第4次参加南极考察了。长城站图源南北极环境周报，2018年第42周武汉大学中国南极测绘研究中心国家海洋局极地考察办公室网站。咱们中国在南极有2座常年科考站，分别是长城站和中山站，还有2座季节性科考站，昆仑站和泰山站。中山站图源南北极环境周报，2018年第42周武汉大学中国南极测绘研究中心国家海洋局极地考察办公室网站。第5座科考站呢，正在建设当中，中国第5座南极考察站选址奠基。图源国家海洋局极地考察办公室网站。至于机场，咱们中国以前只在南极建过2座临时的，其实只是临时的简易跑道，而南极目前已经有15个国家一共建设了50多座永久性机场或跑道了。这些国家分别是美国、俄罗斯、英国、澳大利亚、新西兰、法国、意大利、德国、智利、阿根廷、挪威、南非、比利时、日本和印度。毫无疑问，其中美国的最多，占了13个，俄罗斯紧随其后8个。咱们可爱的雪鹰601只能把俄罗斯机场当成母港机场，它的航程3440公里，因为航程的限制，雪鹰601要先飞到英国的罗斯拉科考站，然后再飞到其他几个站点停留之后，才能到离中山站最近的俄罗斯建布科考站。图源央视新闻。雪鹰601到南极之后，就得一直待在俄罗斯的机场里，为了给雪鹰601一个家，也为了给咱们中国的南极科考提供足够自主的后勤保障能力。3年前，雪鹰601投入运行后，中国第32次南极考察队就开始筹划在南极冰盖建设永久机场了。根据科技日报的报道，机场位置位于距离中山站28公里的冰盖，跑道尺寸预计为1500米长80米宽。后来第33次南极考察队又在机场位置开展了测绘工作。由于在南极冰盖上建永久机场的难度并不低于建设考察站，雪鹰601还需要等待几年时间，到建好时，它就可以在自己家里休息了。在32年前的今天，也就是1986年4月31号上午10点，中国第1艘极地科学考察船极地号在青岛港拔锚起航。极地号图源国家海洋局极地考察办公室网站。极地号原来是芬兰老马船厂在1971年建造的一艘具有 1A 级抗冰能力的货船。1985年中国买回来以后，投资了750万改装成南极科学考察运输船。改装后的极地号上有先进的卫星导航和通讯设备，还有直升飞机平台和机库等。在这中国第3次南极科学考察队队员的极地号由此开始了它的第1个航程，并做中国航海史上第1次环球航行。资料国家海洋局极地考察办公室网站。科技日报参考消息环球网俄罗斯卫星通讯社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